真是活久见，沙漠里居然能养鱼。眼前这条在沙漠里疯狂雇佣怪鱼，踩着柔软的沙子一路狂奔，可不是为了表演，都是为了活命。这群身怀绝技的怪物，就是传说中的沙漠假年。他们之所以沦落到此，都是被湖水骗了。这片神奇的黄色大地坐落在巴西境内，有一个特别响亮的名字，叫千湖沙漠。一道雨季充沛的降水，让整个沙漠隔空连接出现世界奇观。雨量太大，不断累积，原本凹凸不平的沙沟被水填满，一个又一个湖泊被沙丘隔离，形成了连绵不绝的湖泊。碧蓝的湖泊大大小小不断串联，离远看就是一幅罕见的沙漠奇观。雨量最猛的季节，湖水漫过沙丘，连成一条又一条小河，最后和水湾贯穿连接，原本自由栖息的大鱼全都惨遭欺骗，成群结队，拖家带口涌进沙漠湖泊当中。假年就是其中的一类冤大头。一开始日子过得十分惬意，宽阔的湖水让他们能自由地栖息繁衍。可一到旱季，灾难就发生了，上千个湖泊一夜之间被烈日彻底蒸干，成千上万条鱼虾命丧当场，横尸沙漠。唯独只有假年因皮糙肉厚暂时躲过一劫。它们天生自带的沙漠属性，哪怕十几天离开水源都能顽强生存，再加上皮糙肉厚的外壳和力量强大的鱼鳍，能不停地来回雇佣在沙漠里遨游。它们还有一个天生自带的保命绝招，寻找水源。沙漠渔民就是靠它们赚得盆满钵满。沙漠发现诡异怪鱼在沙子里游泳，竟成了渔民的摇钱树。这条在地上爬行的怪鱼已经备考了2天了，由于长时间缺水，它彻底放弃亲人，选择独自逃生，挥舞着厚重的鱼鳍在沙子上来回挪动，眼神坚定地朝着一个方向疯狂赶路，生怕一不留神被太阳晒死，还没来得及享受余生就被活活渴死。但凡沙漠假年走过的地方，都会留下一大串清晰可见的轮胎印。沙漠渔民就是靠这个发家致富。人类虽然强大，但在干涸的沙漠中显得和沙粒一样渺小。他们一路低头仔细辨认，终于在一个沙丘下发现了假年的踪影。渔民背着渔网一路狂奔，当仅剩的沙丘湖泊露面，所有人大吃一惊，高兴得合不拢嘴。假年鱼做梦也没想到，好不容易找到一个风水宝地，长时间的赶路，身体早就被沙子包裹。他毫不忧虑，一路飞奔扑进水里，结果前脚刚续命成功，后脚渔民就追了过来，还没来得及享受美好人生，一网下去，鲶鱼又被打捞上岸，在网兜里疯狂蹦跶。只可惜这次再也没法逃脱人类的手掌心，动荡的生活从此彻底结束。注意看，这可不是特效，而是假鲶鱼在沙漠奔走的真实影像。这群身怀绝技的大鲶鱼长得酷似清道夫，浑身黝黑，皮糙肉厚，身上的鳞片酷似铠甲，哪怕被沙子用力摩擦也毫无压力。作为食草鱼类，海藻是沙漠假年的最爱。头上的2根大胡须成了标志性的特征，虽然长得其貌不扬，但它们自带的水源雷达绝技至今无人能敌。巴西的千湖沙漠一场旱季过后，一大片鱼虾彻底没了水源，在阳光的暴晒下，水分严重流失，最后一个接着一个变成干巴巴的尸体。只有假鲶鱼在灾难来临之前，就已经做好了充足的准备，在身体里储存了足够多的水，最后钻进厚厚的淤泥里，直到淤泥也被晒到干裂，假鲶鱼才大着胆子钻出来，彻底告别舒适圈，朝水源的方向拼命爬行，只为保住性命。特有的鳞状皮肤厚重粗糙，完全能抵御沙漠的高温折磨。发达的鱼鳍带动整个身体1摇100速度，相当惊人。假鲶鱼之所以能感应水源的方向，还要得益于它们对湿度天生敏感。尽管一路上并不太平，但终于找到生命之源，假鲶鱼连忙跳下去洗澡，啃着湖底的水草，刚刚庆幸小命被救。一场突如其来的灾难也跟着降临，假鲶鱼做梦也没想到自己会引狼入室。沙漠水源少人又少，人们为了活下去，只能跟着搬迁，寸草不生的大草原上，捕鱼成了沙漠渔民唯一的经济来源。大网一撒，鱼虾惨遭围攻，被渔民打捞上岸，关进狭小的网兜里，结束曲折又短暂的一生。